本期话题：富贵包自己怎么按摩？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富贵包自我按摩，我们讲的一般很多人因为长时间伏案工作，或者肥胖，或者因为遗传等，还有作为的姿势不对等呢，可能形成富贵包。一旦形成之后呢，富贵包对人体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。那么我们可以通过一些自我按摩能够达到缓解。自我按摩呢，一般的强调可以用一些比较简单的方法，比如说哈，用两个 手指，比如说我们用食指和中指按，那就按摩颈后部的发际，这样揉一揉，揉一揉，揉开了，也可以接着来就可以用，比如说大拇指呢，我们上下的轻轻的揉，揉开，然后呢，这样的就可以达到整个把颈后部的脖子的这个筋的揉开，揉开之后呢，然后呢，再用比如单用手，那么用揉肩，那么整个肩脖子这样揉开了，这样呢就会就是说这个按摩自己揉按摩，这样的比较好。在这个阶段呢，就在按摩这个斜方肌，这个斜方肌就用力大一点了，就可以按在后背的斜方肌这个地方呢，实际上呢就富贵包周围的肌肉循环都得到缓解，那么对富贵包的按摩呢就能够达到比较好的效果。实际上呢包括了几个，一个是食指和中指局部揉按，可以用圆形的揉按，那么这样。第二一个呢就用大拇指，那么就会上下的按摩。第三一步呢就是用单手按肩颈，那个肩颈把这肌肉按揉开。第四步那么就是按斜方肌，整个把富贵包周围的肌肉松弛了。整个按摩呢其实道理也比较简单，就是自己能够基本上力所能及的就按摩一下能够达到。除此以外呢，自己上下前后颈脖子的运动对它还有就是颈的拉伸，这对富贵包的缓解都非常有帮助。